各位群友，大家晚上好。今天是星期一，4月8号，是吧？那经过一个周末以后呢，4月份的交易又重新开始。那今天整个消息面上来讲的话，是相对比较平静。美国这边呢，基本上没有什么特别重要的经济数据公布，也没有特别重量级的公司的一些事件发布。整个大盘的话呢，开盘稍微有一点点小幅低开，主要是受到德国的一些经济数据不是太理想的一个影响啊。那总体上讲的话呢，就是说整个消息面平静的情况下面，市场就有一点上下两难，是吧？缺乏一个正确的一个方向。那今天大家看到了，就是说我们盘前给大家提示了几个位置，包括就是说几个股票的走势。那今天我们讲到呢，就是说对于整个标普来讲，它的压力还是在288.6到288.9，支撑的话呢，差不多是288到287.6。那今天实际的情况的话，那也是还是走的比较有意思哈，就是说整个大盘呢是低点的话是到了，我看一眼啊，今天波动是非常小，今天低点是287.37，稍微有一点的跌破287.6以后，马上又拉起来，是吧？当时引起一些小恐慌，最高的话288.91哈，正好就在盘前这个位置哈，然后如果是大家去看那个道指的话，那今天就波幅更小，整个道指26000多点的点位，今天上下的话呢100点的波动不到，是吧？整个市场基本上就是一个波澜不兴的一个格局。那对整个大盘来讲的话，目前现在遇到的问题是在哪里呢？就是说这一周礼拜五马上就要公布财报了，是吧？那 JP Morgan 啊等等这些公司，银行股首先要公布财报，然后在这之前的话，礼拜三会有一个美联储的上个月的会议纪要，那这个会议纪要是不是能透露更多的关于未来货币走向的信息，可能也是市场目前关注的一个热点。然后呢，就礼拜三还有一件事情，就是英国退欧啊，他们现在要求延迟。那欧盟的话呢，会召开一个会议。那礼拜三的话，可能会有一些市场人士会比较关注这些消息面的一些影响。所以总体上讲的话呢，这一周大的消息面呢就这么些啊，大家可以关注一下这几个节点，礼拜三和礼拜五。那整体上来讲的话呢，整个市场可能还是维持着一个小幅上行的概率比较大，因为前面已经讲过，它突破了这个2816这个位置以后呢，这是一个长期的一个阻力位。既然它有能力突破这个位置的话，那这个前面就基本上是奔前期高点是比较正常的一个想法，是吧？何况上一周呢已经是突破了这个10月10号齐跌的2874这个位置，所以整个市场的这个形态，尽管它每天走的不是太多啊，但是呢，市场目前呢整体上是一个多头占优的一个格局啊，基本上是这么一个情况啊。就每天大家呢，如果是盘中有一点小回档的话，其实对很多人来讲的话，他可能会比较就是说你跌多了我就进去啊。大家可以看今天就是说跌了一个15分钟线以后，到达正好补了前面这个小缺口啊，然后就慢慢就上来啊。尾盘呢稍微有一点拉高，是稍微创出一个小新高来啊。那明天的话，我们还是继续看一下，因为最近一段时间呢，它在高位是有一点上下两难的一个格局，走的这个幅度啊非常小，每天就那么几点10来点的这个振幅哈。那如果说这个幅度现在已经在高位形成了一个小的像楔形一样的这种形态啊，它如果说下面跌破了这个楔形的话，它可能会去探下面，那这样会产生一个调整。那今天往上走了以后呢，明天大家关注的支撑位就上移了，2880是今天的低点是吧？前一周的话呢是到过2860左右，那这个地方是第二个支撑位啊，就说是在这比较极端的情况下，我们周末周报写到了，它哪怕回到这个地方来的话，它其实也还在这个上升通道里头，是吧？但我们不希望出现这么极端的一些回落，但是在目前的这种状态下面的话呢，就是说，2890几的点位到下面286几的话呢，也只有40-50个点、50-60个点而已啊，也不是太多，所以目前整个市场是处于一种等待消息面的一种情况啊，消息面的明朗啊。然后呢，今天个股方面的话呢，还是盘前有一点点小消息的啊，这消息呢还主要是那个评级的问题，美林下调那个波音，因为波音周末公布了，他们是削减20%的产能，是吧？每个月的话呢，现在生产42架飞机，这个股价呢今天是有个收跌，然后呢，极翼今天也是遭评级下调，然后呢，花旗
把这个入库呢今天下调，然后虎牙今天是蒸发，所以今天就跌的比较多的呢，主要还是这几个有消息影响的股票，是吧？我们可以一起来看一下，因为大家现在比较关心这些个股尤其是这种波音最近一段时间成为市场的一个热点大家看这个图上可能比较清楚，是吧？就今天就是说跌的比较多的主要还制造业，一个是波音跌了收盘4.4几然后极翼跌了5点几，这跌的比较多的两家然后呢就说上涨的话呢，今天苹果不错，是吧？涨了最多，但是它其实也只涨了1点几这是已经比较强的了。今天 Amazon 的话表现也还是不错就尾盘的话又创出一个新高来，所以这几家的话呢是稍微强一点。然后在能源股里头呢，今天是早盘走了一波那个上涨的行情但是有点虎头蛇尾，尾盘的话呢也都有点回落，但整体上讲的话，能源板块呢最近一段时间大家可以多关注一下这个是我们盘前有提醒大家，就是今天重点留意一下能源板块的走势好，那么在大家关心的一些股票的话，我们一起来过一下因为大部分公司其实今天的波动不是太大，我们就只是选几个典型的企业的波音的话呢，就是最近一段时间大家看到了是吧？它核心的一个波动区间，我们前面讲到过呢，是这个以它的高低点为一个参照是吧？这一天是大跌的，这个365上面是402、403不到一点，所以呢，这个呢是一个所谓的 anchor bar 那最近一段时间的话呢，其实没什么可多说的是吧？它其实就是一个上下区间震荡，今天是一个低开低走主要是它有一个产能消息加上那个下调评级的一个影响但是下面的支撑的话，大家还是看着下面就年线附近就是说它365它有过一天打到这个361多一点点，那现在年线差不多是在360左右就是说基本上还在这个区间如果说守着这个区间不再下去的话呢，它可能还是维持着这个区间震荡的可能性比较大上面的话基本上就是50天线，所以现在它整个区间还是比较固定，所以这股票的话没有什么太多的可分析的是吧？大家就是已经差不多有1个月了，其实也就看一根线就行了后面其实都是在里头晃来晃去的一个走势除了波音外，今天 Tesla 的话呢是昨天有一点点利好的消息是吧？就是说是那个菲亚特现在呢是要购买它的一些那个环保的那个 credit 是吧？会给它一些钱进行一些合作今天高开了以后有一个低走那这个股票的话总的趋势大家看还在一个下降通道里头，前面没有讲过然后如果说大家有很多人特别喜欢这个股票，但这个可能只是个人感情上的一个问题，其实这股票我们前面讲过，从微个头上来讲的话，它其实就是一个区间震荡的一个格局这个区间震荡有多长时间？从17年到现在差不多有1年多时间，其实就是一个区间震荡。在这之前的话呢，其实又有1-2年的时间，它其实就是在一个区间的震荡。所以这个股票其实大家做的话不会太舒服，一会上一会下，一会上一会下。但是呢，确实喜欢这个公司的人特别多那如果是大家今天要做的话，我们今天盘中有小做一把因为今天实在是大部分个股都没有什么波动那今天做的一个呢是它在突破了这个平台以后就是往下跌的时候我们不要去进场，因为你不知道跌在什么地方是吧？它这地方呢突破这个地方进场，差不多就272.8块进场，然后让大家是在275块274块8到275块几就8我们这给了一个范围，今天不太多就是说最高其实也就是能看到这个平台这个位置那今天基本上就是说是到了275块多那大家要么就拿2块多钱走人今天就这么一个行情没有什么太多的。那对明天来讲的话呢，今天是往下跌了对吧？那明天呢是希望它能够继续往上走，如果是明天再往下拉阴线的话呢，那就是变成了继续探底的一个走势了是吧？今天回调一下呢，还是一个比较强势的一个走法，因为今天整个大盘就是比较弱是吧？所以大家看到今天是拉了一个阴线，但是呢整个低点还是属于抬高的，高点也走不太高的，就希望明天呢它还能再接着走出这么一根线来的话呢，那就是还有继续往上走的空间。但大家不要忘了是吧？上面这个地方的话283左右是它一个强压的位，再往上面的话是这个缺口大概是288左右，那到288左右的时候很有
马上就要碰到这个下压趋势线了，是吧？那这个地方大家又要小心啊。好，基本上就是说这是 Tesla 呢是大家比较关心哈，就是说再给大家讲一下。其他的话 FANG 里头的话呢 ，Apple 今天是不错啊，自从它突破了这个年线以后呢，现在反正就是小幅的往上拉升，连续是5根阳线在往上走。那这个股票的话呢，今天基本上在所有的那个个股当中，它算是一个走的非常强的，基本上一路上行啊，基本上幅度看起来不是太大，但是呢，整个形态上讲还是比较强。那现在呢，基本上还是上行态势啊。然后前面的高点呢，今天是已经突破了，是吧？这197块左右的位置，今天其实是已经突破了。那这一来的话呢，就是说继续往上看就行了，是吧？那上面这个位置在哪里呢？就是这个缺口的地方在这，是吧？差不多199块8毛多的位置哈。然后这个上面的话呢是202块2毛5啊，这就变成什么东西呢？是马上要去冲前面这个平台的位置，是吧？所以呢，大家看好这个位置就行了啊。目前反正它是一个放量往上涨的一个股票，所以呢，如果有筹码的话呢，下面是以年线作为一个最低的一个不要跌破年线啊，总体上讲还是这个上行的态势哈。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财报，它财报我记得好像是4月30号是吧？那还有一段时间，那财报之前可能还是位置的一个攀升的可能性比较大啊。另外一家比较强是 Amazon 的话呢，就是说是前期我们讲过啊，就是说我们最初进场的地方呢，是一个是50天线，然后是1673这个地方，然后1709这地方呢是让大家仓哈。当然就是大家能不能守住这个股票呢？这样说哈，因为这个地方它有一个调整，但其实调整幅度很小，1823到最低的时候是1745，差不多就是说50-60块钱，60块钱的话，对这个股票来讲，其实只是一个3%的一个调整啊。就是说大家如果能守住的话，那今天当然就是不错了，是吧？进一步的又开始突破了这一个平台往上走。那今天它的第一个压力位是在这个地方是1845，那今天基本上呢就是说突破了这个1845，走的比较慢，但是是一个慢牛的一个行情，所以最近这几个星期呢，这个股票属于比较厉害的啊。然后呢再往上走的话，可能就是2865，就是前面这个高点这个平台的位置啊。那在它的财报是在5月份啊，5月几号？5月初的时候。大家可以自己去查一下，也就是说在5月份之前的话呢，维持继续往上走的概率还是比较大哈。其他几家稍微弱一点，是吧 ？Google 的话呢，今天是收了个阴线啊，但 Google 最近一段时间波动比较小啊，就是说它是涨跌都不是太大，但是在财报之前的话，它还是会维持这个往上走的概率比较大一些啊，因为它离前期的高点也很近啊，190左右，其实也不过就是5%、6%左右的距离。由于呢离财报还有3-4个星期的时间，它还有很多时间慢慢往上磨哈。其他的就 Facebook 的话，那当然就是前天没有跌下去，但是呢也没有之前形成一个突破啊，现在还是要等它突破了这个通道以后呢，才就会往上走。奈飞前面我们说的比较多了，这个股票反正就是说我们前面一直说财报之前，我认为它突破380的概率比较小，那现在反正最近一段时间差不多3个多月了，对吧？它一直在这边在走，它的财报比较早，它是16号还公布财报啊，所以大家就说下个周的话就要特别留意了，就是它会率先公布财报。好了，这个基本上就是 FAANG 的情况，然后其他的呢，就是说银行股这里没得说，是吧？银行股基本上都不动了，是等到那个礼拜5呢才公布财报以后才会有什么结果。除了这些以外的话呢，就是说工业股我刚刚讲到波音了，对吧？其他的几家的话呢，明天倒是可以关注一下军工股洛克希德马丁 LMT 是吧？它今天呢是还相对来说比较强势一点，马上要冲这个年线是吧？那如果是能够过这个年线的话呢，那这个形态就变得又好看了是吧？基本上就是整个工业股其他的几家不太好，这一家的话呢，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其他的就是说今天的热点还有一些就是说我们前面其实上一个周了，就是说是已经给大家讲到过，大家关注一下中小盘指数是吧？中小盘指数的话呢，它可能在走一个比较大的头肩底的形态，我们前面跟大家讲到过是吧？那当然1号的时候，当时我们就是说是在盘中有讲，大家可以62块多进场，因为它当时呢正好是处于一个趋势线要突破不突破的位置。那如果你没有进场的话呢，那今天我们给大家说就是说你干脆拿不住这股票，因为股票上下波动比较厉害，那你干脆简单一点吧，你就买一个时间长一点的 call 这个时间长的话，因为 call 比较便宜，对吧？你就先买一点
然后呢也不要去管它，就让它去上下晃好了。然后我们给1个月的时间看看它是不是能真的走出这一个头肩底形态来啊。如果真的能走出头肩底形态来的话，那这个空间就会比较大，因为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点在这儿是吧？这个是个左肩的位置，这个是个右肩的位置。那现在它如果说能突破70这个年线的话呢，那这个空间就基本上就打开了。大家自己去测量一下这个多少是吧？这个差不多是69左右、70左右的位置，这个大概是40几啊，大家可以看一眼啊。所以这个空间挺大的啊，就说你这个测量一下35到69就涨了70块啊，35块钱啊，35块钱，它基本上它的目标位置要指向于前期高点还要高了是吧？所以这个股票的话呢，就是说大家可以多留意一下啊，尤其是这种中小盘指数前期呢是比较弱是吧？它离高点大概还有10%的距离，而其他的像标普的话，只有昨天礼拜五只有1.6%是吧？今天又往上走了，其实已经马上要到前面高点了。只有这个指数呢是比较弱的，我们看一看它是不是有机会能够补涨上来，好吧？其他的话呢，就中概股我们可以看一下啊。中概股的话呢，今天其实表现比较强的是百度，是吧？百度的话呢，我们上一周是有反复提醒大家关注这一个，它有可能补涨，对吧？因为大家知道，就是说其他都涨了，就它没涨，是吧？这个大股票里头，这个没得炒了以后，大家有可能会来炒这一家，那实际情况也这样子的，是吧？第一天它站上年线50天线和20天线到这，然后呢，第一天其实没有冲破这个前面这个高点但是第二天它接着往上走过了174，其实它现在就一步一步就是比较强劲，而且是放量呢在上台阶，是吧？那现在呢又过了这个前面这个平台，然后在上面平台期在这是188这个位置，所以这个股票的话呢，就是说今天尽管大盘不是太好，但是呢它由于是个补涨的一个品种，因为前期没怎么表现过，那今天相对来说呢就比较强，所以后面的一个位置的话呢，大概在188左右。那再往上走的话呢，就要看情况了，就是我们回头可以查一下它财报什么时候它在财报之前的话呢，我觉得呢，可能这个地方年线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阻力这个地方是在多少呢？差不多是在196左右。所以呢，现在我们可能一时半会看不了太远因为在年线之前能够走到这个196，其实很好的一个结果这是今天比较强的是它。那阿里巴巴我们上周也有进场是吧？上周五的时候，那它我们在180到183之间说有突破进场，那当然它前面就马上会到188这个主流位是吧？今天是187.82，差不多就到前面这个主流位这个地方来了。那后面呢，大家要注意了今天是大家所有的股票都波动不是太大，都有一个量有点萎缩后面是不是这里能够突破出去这个由市场告诉我们现在没法猜因为今天这个量也不是太大是吧？如果它不能上去的话，它有可能还会再回到这个区间内来进行盘整，所以你尽管有仓位的话呢，现在也还不要高兴的太早。它没有突破之前的话，你进场那个位置呢，还是一个比较尴尬的一个位置，是吧？正好在中间，是吧？它早晚一回调的话，你现在看看好像还有个3-5块钱的盈利，但是一回调的话，你有可能会再有个账面上面有个3-4块钱的亏损都有可能的因为在下面50天线是会在这个地方，所以最后的结果我们不希望它跌破177，也就是说不应该再跌破50天线，跌破50天线的话就会比较有问题我们希望它能够有一个向上突破。这两家今天是比较强，然后其他的呢，今天微博呢是虎头蛇尾冲了一下但是呢它没有过前面的一个早盘高点但是它已经切入到前面这个连续6天的一个平台的上沿，说70块5毛上面，所以它总体上讲的话，这也是一个补涨的一个品种，所以大家可以稍微留意一下，是吧？它现在已经有站上连线了这股票的话呢，看它是不是慢慢往上走。中概基本上就是今天就这几家稍微强一点，其他的好像也没有什么太多的看看其他的，我想一下，好像今天就这么些了就是说整个芯片股的话，今天表现一般般，没有什么太多的飞跌也没怎么走就它离前面因为很近了是吧？然后有几家的话呢，我们今天在实盘群里头是讲的呢，有可能会有波段机会的一些二线股，但这些股票的话呢，今天没有走的太多那我们今天就暂时不管它看看明天是不是能接着起来以后再说。
好，基本上这是我能想到今天的一些走势啊。最后说一下能源股啊，能源股的话，今天油价是往上涨的啊，大家可以看一下 XLE 啊。那能源股最近一段时间的话呢，就是说走的比较慢。XLE 的话呢，它是一步一步呢是慢慢的爬到了这个将近年线的这个地方，对吧？那现在是不能突破年线，我们就要看这个市场怎么走啊，就是说看是不能继续往上走。如果说去看 XOP 的话，它可能就更明显一些，因为 XOP 的话，它基本上是一个水平的一个平台。今天我们是早盘是有操作这个股票啊，但是它比较可惜，它没有真正突破出去啊，因为它只是一个小十字星线。总体上讲的话呢，明天还是需要关注一下。如果说明天今天放了那么大的量，但是没走远如果它明天能够继续往上走的话呢，这股票就比较好。下一个的目标位的话呢，其实在33块8毛8左右的位置差不多在这在这个平台的位置是吧？然后如果说能突破这个平台的位置的话，那上面当然就是去碰年线了是吧？那今天呢是它有一点就是说是虎头蛇尾就是说没有这个成功突破出去，有点可惜。但是我明天还是可以关注一下，好吗？这个就说是一大批的那个能源股的走势都差不多因为能源股太多，所以我今天就选了一个那个行业 ETF 因为油价涨的话 ，XOP 的话通常情况下涨得会比较快。其他的个股的话，大家可以去自己关注EOG 今天反正就是说一大批这个能源股早盘的是稍微冲了一下，但是最后的话它其实也没有冲破这个位置是吧？今天好多我们就说了好多 SLB 是吧？这个有福的一家公司，那今天它相对来说还强一点但是呢其实也是没有过前面的46块3毛5这个位置，但是它是有点跳出来了是吧？那我们希望就是说它能够跳出整个平台，这是3个月的一个平台，如果说能跳起来的话呢就会比较好。那这样的话上面最起码还有一大波是吧？有人关心的Roku也再说一下这个其实没什么多说的那这个股票的话，今天走的有点 tricky 就是盘前因为是有一个下调评级，所以导致它呢是稍微的有点跌破了我们前面讲的安克棒的地方60块1毛3，还是比较幸运当然有很多朋友说能不能 short 它，我们说这样不要那么着急就是看一下它收盘以后怎么样，收盘收了个小阳性，还是站在这个地方，那这个显然就不能让它跌破了是吧？这个只是说盘中有个小跌破，如果明天接着往这里走了，那就是破位了是吧？但是明天如果是往这走的话呢，那就其实还是维持原来的一个格局不变了，是吧？所以明天这股票大家可以关心一下，就是说如果是突破的高点的话，就意味它可能还是会有一个反弹。它大格局目前还是一个横着走就是说中线偏负面的一个走势，这个是没有改变这个是几个题材股。好了，那我们今天的话基本上能想到的就这么些品种就是说我们明天的话呢，希望整个大盘呢今天小幅休整了一下，那明天能够有个表现，然后呢等到后天消息公布的时候呢，有可能会有一些震荡是吧？明天大家关注一下，如果继续往上走的话呢，也是一些做多的一些机会，好吗？好嘞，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那我们明天再见，祝大家交易顺利。